我的房东要来收房子了，天塌了！几个月前，我花120万住下这栋400平别墅20年，又花10几万把房子从这样变成了这样，这样变成了这样。现在又要爆改这个超大的客厅了。结果房东来了，我真担心房东准备把房子收走。没想到他竟然夸我们厉害，看我们都是手工制作，还赞助了2000改造客厅。他想以后经常来喝茶，有了这2000，我们干活也更有力气了。原来的客厅红色亮面砖，漏水的墙壁，复杂的吊顶。先给客厅做减法，拆掉门框，同步改水电。这个天花和想要的效果不搭，用石膏板封起来。原先的回形吊顶想改成平吊，先在四周钉上骨架，再钉上木板包起来。中间位置做4根装饰木梁，同样是先上木骨架，用杉木板包出造型，刷上用木色的防腐漆，最后的效果还是很耐看的。墙面用易胶泥加腻子粉调出浅灰色，刮上，最后再上层皂面漆。想给这面墙做个柜子，先做出大框架，拼接打上钉枪，一共做了4组，挪到客厅组合到一起，钉上背板，用之前厨房剩下的板子再做个茶水吧。面上用木板做桌面，桌面4周用修边机修个倒角，这样就不担心磕碰。茶水吧，整体造型就有了。杉木板部分刷上防腐漆，其他部分就处理成和墙面一样的颜色，晾它个几天。这块空间突发奇想，想用加气砖，还怪特别的。地面做了自流平，用刮板抹均匀，滚筒消除气泡，打磨后上皂面漆，工序就完成了。窗帘还是选了亚麻质感的，和茶室氛围更搭。再收拾一下茶水吧，为了在这也能随手拿茶和饮品，还安排了台小巧不占地的东芝大白桃冰箱。别看它占地小，容量有456升，特别能装。触控门，手上拿东西，开门也方便。冷藏区隔板还可以调节。中间的果蔬区有雾化保鲜，备上1周的果蔬也妥妥的。这边还有个清理孔，小碎屑能从这里清理出去。这边加上水，60分钟就能出冰块，调个冰饮也方便了。冰箱旁边的位置还很大，网上看到这样一款沙发，价格很贵。剩下一些木桩门板，就自己动手做一个。木桩截成2米长，门板打磨掉陈年老灰，抹上木蜡油，门板和木桩分别打上孔，打入木塞，把它们连接起来，这样靠背就完成了。用空心砖做沙发腿，这感觉不就来了吗？准备了1块布，找了邻居借了缝纫机缝了沙发套，又买了1块棉布裁剪备用，铺上珍珠棉，再用针线缝起来做靠枕。沙发坐垫也一样，套进做好的沙发套里，放上，这样做出来的垫子也有蓬松感。最后再来点新年氛围。还记得改造前的样子吗？来看看现在的效果吧。